由鹿港囡仔所举办的金秋艺术节，是为9月17到10月7日，为期3个礼拜。在活动当中，是准备了真侪精彩节目甲艺术的展览，欢迎有兴趣的乡亲会当到现场来参观。秉持着为故乡加做一挂代志，由一群爱鹿港的少年人所组成的鹿港囡仔，是来举办这为期3礼拜的金秋艺术节。我们从在今年的9月17号到10月1号在鹿港举办的这个金秋艺术节，其实我们是为了要体现一个叫生活的共同体这样的概念。那其实我们在这一次，从去年我们办了第一届到这一次这样子，那其实从第一次开始，那很多民众都告诉我们说，他们开始对鹿港有新的想象。那这个新的想象也是让我们开始对鹿港有好可以投入更多的诠释在里面。那包括前几天我们开幕在龙山寺前面的这个开幕的演出，把龙山寺当作一个剧场来使用。那包括现在我们在一个老旧的空间里面，这个是鹿港一个很典型的街屋，那也是由我们当中有个伙伴他提供他们家的老屋来让我们当艺术节期间的展场使用。那我们都希望透过这些鹿港既有的环境空间去做艺术策展，让民众可以再一次的透过这些展览，透过这些表演，跟我们自己的地方有新的连结。这次展览是展出3项作品，其中是拢包含了特别的意义。这项作品回归土地燕山是韩国艺术家曹世珍发想的，因为他看到我们鹿港囡仔每个礼拜都会去那个街道捡那个烟蒂跟垃圾，那他看到那个烟蒂的时候就觉得就是很恶心的感觉，因为烟蒂全部布满，然后它的那个臭味就让人家觉得很不舒服，所以他就想到说，如果我们可以做一个作品，然后这个其实是用陶土做出来一个玉山，就是我们台湾最高山一种美好的形象，然后在上面就是布满烟蒂的话，会是一个用这个极度反差想要呈现一个作品，那民众看到说我们这些随处丢弃在那个街道上的烟蒂，如果有一天它布满了全世界，其实是一个很可怕的景象。鹿港街区因为有看到非常多的高塔，或是有些比较矮的，是我们在鹿港放置10个点，然后在那10点收集的杯子，所以你看到的杯子塔的量就是我们在那个点回收的多寡这样子。那你看到最高就是鹿港老街区嘛，或者是比较矮的，就是分布在其他的地方这样子。做这个是因为我与韩国艺术家合作世珍，然后世珍主要他从外国人角度看台湾使用非常多的饮料杯，那我自己本身也非常注意环保的议题，那我觉得想要借由艺术这个角度让大家觉得我们使用太多的，除了喝太多饮料等于消耗太多饮料杯嘛，那是不是可以让大家知道我们其实对地球消耗已经太多，那从这个角度可以稍微减少一点这样子，好好的回收。这次所创作的艺术品都是由韩国的艺术家曹世珍所想出来的，相当有特色，欢迎有兴趣的乡亲会当到现场来观赏，甲参与艺术节其他的活动。新中华新闻蔡中青，鹿港采访报道。